Hello， 大家好，我是 Hexen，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又到了跟大家分享基金经理的投资组合了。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公司是 RHB 基金。在 RHB 的基金里，大多数的基金都是投资在国外的，而他们大部分表现比较好的基金也都是比较偏向于国外的。投资在本地的呢，以过去的表现来看，稍微比较好的就是 RHB Thematic Growth。这档基金主打的是成长股为主，而不是股息股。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个基金里投资最多钱的前五档公司，那么对我们也比较有参考价值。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吧。这个基金里持有最多股份的板块是 Energy 板块，将近 25% 的基金都已经投资在了 Energy 板块。接下来第二个板块就是 Consumer Product， 这就比较特殊了。因为之前跟大家分享的以成长股为主的公司大多数都是有投资在科技板块，可是 RHB 就没有选择投资在了科技，这就比较有趣了。我们就可以去研究 Energy 板块到底有什么吸引的地方了。然后目前他们手上是有 7-8% 的现金在手的。我不知道大多数的基金都是留那么少的现金在手，是因为他们要增加他们的投资效率，因为如果现金太多在手的话，他们在字面上的数据就会不好看，还是因为他们看好市场，所以都已经把大部分的钱都投出去了。如果现在市场不好的话，我相信他们应该会存更多的现金在手上，那么如果公司有出现价值的话，他们就可以捞底了。那么这就可以给大家去思考一下了，是不是他们认为市场不好的情况可能已经过去了。另外今年这个阶段他们的手里是没有 communication, construction 跟 plantation 的公司的，这也是值得大家去研究和思考的，为什么他们不投在这几个板块呢？ OK， 接下来我们就分享第一间公司，也就是投了最多资金的公司，就是 Top Glove。他们已将近投了400万在这间公司里面，但是这间公司也是他们亏损最多钱的公司之一，已经亏了将近 32%。 首套公司呢，我在之前的 Public Mutual Fund 的影片里就有提到，他们的问题主要有两个，第一个就是首套的平均价格在不断的下降，那么他们的利润就会减少，业绩就会下降，那么就会影响到股价了。第二个就是中国加入竞争，如果中国成功加入竞争的话，那么就会有价格战，那么对企业来讲这就不是一件好事了。但是现在的情况就是中国那时候是不是有面临断电的问题，再加上煤炭的价钱也在不断创新高，而汽油的价钱呢，中国也没有办法跟我们马来西亚比，所以目前这一两个季度他们可能还是比较难会影响到整个手套市场的，所以手套的平均价格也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因为目前在中国的制造成本还是相对的比马来西亚高的。那么接下来就说说公司的业绩表现，我想大家也有关注手套的业绩表现，这里我就说说我的看法。第一，我们从 revenue 的角度来看，在 COVID 爆发之前，他们都是以 10% 左右的幅度在增长，那么在 COVID 爆发之前，他们的 revenue 都是在12亿，那么如果根据 10% 左右的涨幅的话，可能他们可以在15亿才算是一个合理的范围吧。但是最新的业绩是在21亿，虽然相比前几个 quarter 是跌了很多，但是还会不会继续跌呢？这就是一个问号了。另外就是平时的 net profit margin， 也就是净利润除总收入，就是你赚100块你减掉所有开销，你真正赚到的是10块，那么你的 net profit margin 就是 10%。 平时 Top Glove 的 net profit margin 都是在 10% 左右的，那么现在给它可能还是属于比较好的情况下， 20% 的 net profit margin 应该才算是一个合理的吧。可是现在最新的季度他们 net profit margin 是在 30% 的，所以就要看下一个季度会不会有所下降了。说到这里我们就来说说 Top Glove 的优点吧，就是人家钱多， Top Glove 的现金储备是直接可以买掉很多上市公司的等级的，所以我们就可以看他有那么多现金他们会怎么利用来提高公司的竞争优势吧。我不知道股价现在会不会是最低点，但是如果下个季度的业绩还是有所下降的话，我相信股价应该会去到更低，这是从基本面的角度去观察。这里就允许我打广告一下，我的课程已上线了，在课程里面也有提到如何从技术面的角度去看一个个股是否是一个好时机值得你入手，里面的例子也有提到手套公司。如果你是属于常常会问这间公司可以买吗？这间公司还可以做吗？如果你也常常问这样的问题，我相信这课程一定对你会有很大的帮助，你就可以帮你自己解决了这个疑问。如果大家有兴趣学习的话，可以去到下面的链接报名了。最后给大家参考，分析员推测将来12个月里股价平均会去到3.09元，最高7.28元，最低1.68元。第二间就是 Velasto Energy，
他们也将近投了300万在这间公司里面，这也是他们的重仓股。所以之前就提到，他们投资了最多资金的板块是在 energy 板块，就是这间公司在 energy 板块里占了大部分的资金。这间公司之前的名字叫 UMW Oil and Gas， 然后在2018年的时候，他们就改名了叫 Valestore Energy， 来改变自己的形象吧。他们主要的业务是石油和天然气的上游领域的运营。公司业务白话文来讲，就是帮忙钻地去收取石油，因为这种不是随便说请人就可以帮你钻地了，而是需要一个专业的公司、专业的技术才可以钻地的。而 Valestore Energy 他们就有在海上的钻机，目前他们有6个钻机，然后就把这6个不同的钻机来帮不同的汽油公司来钻地。比如这一台机器前半年已经被另外一间公司签 contract 了，说帮忙他在这半年里面帮他钻地，然后接下来的下半年就要看 Valestore Energy 有没有接到新的公司了。如果没有接到的话，那么他们的效率就会减低了，因为没有办法把所有的机器都 fully utilize。 但是很好的就是 Valestore 最新的进展就是获得了从 Petronas 的订单，价值为5200万。目前该公司也是在招标着13个合约，总价值为18亿令吉。但是汽油股总是会被油价所影响，如果油价跌，那么他们接到 project 的时候肯定是会被砍价钱的，那么他们的利润就会变少了。 RHB 基金厉害的是什么？这间公司目前的股价是在1.6毛而已，他们竟然敢将近投了300万在规模这么小的公司里。公司平均5年的 ROE 都是 negative 的，因为他们都还是在亏钱的状态。 Valestore Energy 之前的业绩也是非常不稳定的，有些瓜得赚钱，有些瓜得又亏钱，因为有些季度是风季，那么他们接到的订单就会比较少，那么加上他们的规模也比较小，所以就导致到了他们在不好的情况下还是没有办法保持盈利的。可能 RHB 看好这间公司的原因是因为他们的 order book 都已经排到明年去了，所以就看好他们的业绩可能在明年会有所增长吧。分析员提测将来12个月里股价平均会去到1.9毛，最高是2.8块，最低是1.2毛。第三间就是 British American Tobacco， 简称为 BAT， 他们投了230多万在这间公司里面。 BAT 是一间生产和销售烟草的公司，也就是卖香烟的。之前就说投资最多的板块是 Energy， 第二就是 Consumer Product， 而 BAT 就是 Consumer Product 里面的重仓股。公司股价在一年里涨了 47%， 但是五年里是跌了 71% 的。 58% 的烟草市场都是由非法集团所主导的，加上超过100万个国内的吸烟者都是消费不受管制或者免税的烟草产品。但是由于2021年的预算案有提到国家打击非法交易已成效，所以对 BAT 来讲也是一件有利的事，因为公司最大的风险就是消费者去支持和购买一些不受管制的产品。这里我就来说我对这一行的一些看法吧。我认为香烟这一行在未来并没有很大的一个利益吧。第一，我认为当时代越来越先进的时候，人们应该会更加注重健康意识，那么选择去接触香烟的人应该就会比较少。这里我不是说不会有人抽烟，而是接触抽烟的人会慢慢越来越少。第二，就是我们国家的卫生部有提到2025年将吸烟率控制在 15%， 在2024年将控制吸烟率在 5% 以下。如果跟着这个计划进行的话，我不认为公司在未来的业绩会有很大的增长。加上国家也一直在做一些措施来减低抽烟率，比如包装不那么讨喜，比如餐厅不能抽烟，比如有些地方必须去到 smoking zone 才可以抽烟，那么这可能就会让抽烟的人有一种被排斥的感觉，有一种被不同看待的群体，那么这样也是会逐渐减少一些人对抽烟的欲望了。如果你选择去投资在一个连大环境都不推崇的公司，那么不是就会有很难借力的效果吗？如果你去投资在不止消费者会使用，而且大环境比如国家还会继续帮你推崇这个产品，那么不是有双重的力量吗？就能让公司去到更远的未来。这纯粹只是我的看法啦。我们来看一下公司的业绩表现。公司五年里平均的 ROE 在 108%， 这不是一年不是两年，是五年的平均在 108%， 甚至公司的 ROA 平均都在 40%， 都可以说已经是超过了 95% 的上市公司了。它的股息平均五年在 6%， 但是公司平均的 dividend payout ratio 都太高了，目前 PE 在15倍还是相当合理的， price to book 在10倍，
如果以资产的角度来看，这间公司是属于偏贵的，加上公司近三年的业绩都有所下降，分析员推测将来12个月里股价平均会去到14块7，最高17块6，最低9块6。第四间就是达阳 Enterprise，这也是跟汽油相关的公司，主要的业务就是 provide maintenance 和一些 support service 给汽油的公司。 RHB 也投了220多万在达阳，但是这间公司都已经连续两个季度都亏损了，最新季度还增加亏损到2900万，主要就是因为 MCO 很多 contract 都暂停，加上员工也不能全部福利去做工，所以就导致到了成本会比较高。目前你会看到公司的 PE 啊、ROE 啊、profit margin 啊都是 negative 的，因为公司现在的状况是亏钱的。但是 RHB 会投这间公司，应该是公司在明年22年的订单已经有23亿令吉了，所以在明年公司还是有希望可以盈利的。以现在的情况来看，要去估值它的话就可以用 price to book， 达阳的 price to book 在 0.61 倍，平均5年是在 0.93 倍，这样来看的话，公司现在的股价还是有 discount 的。但是这里还是要注意，公司目前还是属于亏损的状况的，这间公司就没有太多人给他目标价了，有也就是 Public Bank 给他1.35块，然后葛南哥和洪亮都给他1.2块的 target price。 第五间就是 Hibiscus Petroleum Berhad，也是汽油相关的公司，所以为什么汽油公司占了整个投资组合的最多的基金呢？就是因为这几间公司的前五名有三间都是汽油公司。 Hibiscus 的主要业务就是石油和天然气的探索、开发和生产，这是属于非常上游了，就是从整个石油的供应链里面最上端的第一个步骤就是探索，他们就要去竞标和申请去开发那一片海的执照，然后重点是他们也不知道那一片海底下会不会有石油，他们就要自己去探索，执照成功了他们就会开一艘船带着仪器去检测是否有足够的石油给他们去开采，如果找到那一片海都没有石油的话，那么他们的成本就会非常高了。 Hibiscus 目前有在三个地方开采，有在马来西亚、英国和澳洲，这间公司 RHB 也投了210多万在里面。 Hibiscus 跟之前的达阳比就有所差别了，两个都是在同样行业，在20年的下半季度的 revenue 和 net income 都是一个 quarter 比一个 quarter 还高的，而相比之下达阳是每个季度都在亏钱的。但是油气行业都是一样，都是会被原油的价钱影响，如果他们开采到一半油价跌的话，那么他们可以卖出去一桶油的利润就变少了。公司另外也是有提到，在2023年他们会有新的设备能更加有效的探索和开发，公司平均5年的 ROE 在 12%，PE 目前在17倍， Price to Book 在 1.2 倍，公司的现金储备还是算蛮强的，所以 Hibiscus 在汽油行业里面也算是数一数二的吧。分析员推测将来12个月里股价平均会去到1.18块，最高1.2块，最低1.05块。另外跟大家分享，在他们投资组合里面涨了最多的股票是 Bumi Armada， 涨了将近 43%， 也是跟汽油相关的公司。而他们亏了最多钱的公司呢，是在手套公司，手套的四大天王他们都有投，都亏了差不多一样，在 48% 到 50%。 所以今天也简单带了大家看了一遍汽油股的公司。 RHB 也将近投了整个 energy 板块的产业链，从探索石油开始，到帮忙钻地，到给 service 和 maintenance， 最后到卖油，他们都有投资。这里我就来说一下我的看法，我还是很坚持说可能三年后会是 green technology 的时代了，也就是太阳能或者风发电的时代，到时就会影响到油的价格。我认为现在可能某些国家已经开始意识到了油的需求已经不再像之前那么高了，所以可能他们生产油的速度也不能那么快，以免他们的供应多过需求，不然到时的油价就会跌了，这只是我的看法。来到了最后，这就是 RHB 基金经理在马来西亚所投资的公司了。这间公司的基金经理他们走的方向跟我们之前分享的基金的方向是有所不同的，主要就是因为他们缺少了投资在科技公司，不是说没有投资在科技公司，只是占了比较小的资金，和加上也很少基金会大量的投资在 energy 板块里面，这可能就是这档基金的特别之处，或者说它的定位吧。你有什么看法呢？可以在下面留言。如果您喜欢看基金经理的分享，就记得订阅和点赞，那么才不会错过下一期更好的内容。那么今天我们就说到这，我们下次再见，拜拜。